小时候会给未来的自己勾勒出一种形象，精致是我最先想到的一个词，认为这就是对一个女性最高的褒奖之一。那不是缺乏灵气的精雕花瓶，也非珠光宝气的生硬堆砌，是由内而外的精巧剔透。但是慢慢的发现，真的是理想很丰满，现实很骨感。在一篇文章当中，我记得写过自己的一种状态，很多年前就想过，20岁的时候一定是一个精致的女性，每天踩细高跟上街，眼线画得要很流畅，见了谁都要轻声细语，笑不露齿。可是现在每次吃冰淇淋，奶油都会滴到裙子上，急眼了控制不住就会爆几句粗口，经常踩着人字拖飞奔赶火车。对这样的自己有点失望，但就是恨不起来。回归生活才发现，有时向物质妥协，就必须要放弃那些巧夺天工的水晶杯；向舒适妥协，就必须踢掉华美高跟鞋，换上粗布鞋；向时间妥协，就必须放弃半小时言语，只寥寥冲几分钟的澡。面面俱到的精致显然是一种奢望，那索性就任脱缰的野马驰骋，豁达的随心去就好。但是尽管如此，心中依然会藏着很多精致的女性。会想到作家陈丹燕写过一本书叫做《上海的精致玉叶》，提到老上海永安百货郭氏家族的4小姐郭婉莹。郭小姐从小吃遍珍馐美味，英文流利，在伦敦长大，回国念燕京大学，是那个时代最顶尖的白富美。不过这种贵族出身倒没有什么说头，把任何人放在锦衣玉食的生活当中，大概都能举止优雅，拿腔拿调。打动我的是后面的故事。建国之后，百货公司被收归国有，从前出门永远坐轿车，有保镖相随的她，换上粗布衣服，做起了职业女性。条件艰苦，她却能用煤球和铁丝烤出酥脆的吐司，用铝锅和供应面粉做出有圣彼得风味的蛋糕。后来丈夫被打倒冤死狱中，家中财产全无，她也被迫去乡下劳改，养猪，干脏活累活。但是她永不屈服，永远地抬起高高的下巴。她坚持穿旗袍洗马桶，穿着光洁的皮鞋在菜场卖咸鸭蛋。可能这就是精致，能享受最好的，能承受最坏的。生活给她狰狞的柠檬，她用来榨成好喝的柠檬汁。从小受教育的影响，我们会把过分注重外在的人刻板地定义为肤浅，把所有深刻都聚焦于所谓的内在美。甚至有的前辈会告诉你，在年轻的时候只需要埋头钻研专业技能，练就18般武艺即可，剩下的一切当你有了经济能力，自然会受到青睐。所以太多的女生会把所有的精力都投身在办公室，把青春圈养在图书馆，拖着疲惫的身体和粗糙的外表去追求真知真理，以为这就是内在涵养的本质。慢慢的认识了越来越多比我年长的女生，会发现拥有得体的处在也是内在涵养的一部分。她们的灵魂和外在一样优雅。以前觉得精致离自己很远，就像开头说的，既然做不到全盘精致，那就放弃完全自由任性无拘无束的生活就好了。但是也会发现，有时候哪怕生活上多花一点点小心思，出门前悄悄地把鞋擦得一丝不苟，洗澡之后把头发养护得细腻柔软，化妆的时间跟睫毛刷的时间根根分明，你就会觉得心情莫名的畅快了不少，腰挺得更直，对生活多有了一丝感念。做不到像郭婉莹那样高贵挺拔的一生，或许我们可以每天精致一点点。